我一盘神级青葱爆牛肉卖128元，可顾客不仅不嫌贵，还抢着吃，甚至来收高利贷的黑社会吃了我的青葱爆牛肉，不仅不要我还钱，还要在我这里充卡。只因负债百万的我，意外觉醒神级美食签到系统，每天都可以获得一道神级菜品。此时我坐在破旧的餐馆里，眼神无力地望着天花板。自己负债百万，只剩下爸妈去世前给自己留下的这个小餐馆，还有15天就要还20万的欠款。否则自己的秘密将会发到每一个亲朋好友手机上。叮，神级美食签到系统绑定成功，新手礼包已发放至背包。我用1年在签到页面就这么轻轻一点，签到成功。恭喜宿主获得神级青葱爆牛肉技巧。下一秒，源源不断的知识涌入我的脑海中，几乎是眨眼间，我便完全掌握了神级青葱爆牛肉的所有技巧。我激动地站起身来，连忙拿起手机给老婆发去信息：老婆，我马上回来，把小餐馆的门给锁好。我并没有急着回去，而是去了旁边的菜市场买了青葱和牛肉。葱选用的是山东大葱的葱白部分，肉的话那绝对是上好的牛里脊了。买好后，我便骑着自己的电动车回家。回到家便进入厨房准备做菜，把锅烧热，加入少许底油润锅，直接把切好的牛肉片倒入锅中，快速滑散至变色，盛出备用。接着锅留底油，放入切好的斜段大葱，大火翻炒，等到大葱的表面微微焦黄，散发出浓郁的葱香味，盛出备用。接着热锅入油，放入姜丝蒜片爆香，转大火倒入牛肉和葱段，快速翻炒1到2分钟，至肉香与葱香融合。没一会儿的功夫，一家人整整齐齐地坐在餐桌旁。苏雨柔夹起一块牛肉片放入口中，下一秒，她的眼睛瞪圆了，肉片的边缘带着一丝焦香味，内里却嫩滑无比，浓郁的肉汁在口中爆开，那股葱香味恰到好处。这根本不是青葱爆牛肉，这是神仙吃的吧？米饭都顾不上了。苏雨柔此刻什么都顾不上了，扒拉了2大口米饭，再配上1筷子青葱爆牛肉，太好吃了。她眼眶一红，眼泪差点掉了下来。诺诺吃得满嘴是油，看到妻女的反应，我也夹起1块肉片送入口中。肉片入口的刹那，那股焦香嫩滑葱香的复合味道瞬间炸开，我整个人都愣住了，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青葱爆牛肉。之前还觉得推荐售价128元是不是太黑了，就这味道，卖288都有人抢着要。一日一大早，我早早的起床，跑了趟菜市场，买了最新鲜的大葱。餐馆的一切设备都是好的，虽然有点陈旧，但绝对够用。林氏小厨这招牌得用了有30多年了，上面的漆都掉了，字体泛着白，厨房里的东西全部被我换新了。忙活完这些，时间都已经来到了上午的11点钟。饭店外面立着一个牌子，今日菜单：青葱爆牛肉128元一份，一直到了12点钟。别说进餐馆吃饭的了，就连从饭馆门口路过的人都屈指可数。我打开了系统，目光定在了角落的背包格子上。对了，新手大礼包立刻开启，新手大礼包已开启，恭喜宿主获得以下奖励：香飘10里体验卡1小时。香飘10里，这是什么玩意儿？我正要点开详细查看，谁料轰的一声响，饭馆的门被直接踹开了。小林，我就知道你躲在这里，还钱！冷不丁的一声巨响，让猝不防的我吓得浑身一颤。只见门口站了几个5大3粗的壮汉，这大冷天穿着个黑背心，双臂纹龙画虎，看起来凶神恶煞。我一眼认出来了，这是自己借的一家高利贷，借的不多，也就5万，约定半个月后还5万5。但现在我已经逾期了1周了。带头的这家伙叫做山雕，座山雕一脚踹在旁边木桌上，桌子差点散架，座山雕一屁股坐在椅子上。钱呢？5万5，少1分都不行。我知道今天这关躲不过去了。雕哥，我现在真没钱。没钱你还敢开店？行啊，没钱是吧？把这个餐馆卖了，这门面房怎么着也值个10来万，还我5万5绰绰有余了。你要是能卖掉就替我卖了吧，我谢谢你。这话一出，座山雕脸上的横肉瞬间就绷紧。你跟老子耍无赖是吧？我不是耍无赖，可这饭馆它真卖不掉。这是老城区，人都拆迁走光了，有价无市。座山雕闻言也愣了一下，他来的时候就注意到这条街上很冷清，连个鬼影都没有。你也是个人才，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开饭店，能有生意才怪。老子不管这些，我只管收钱。你今天不给钱，老子就先卸你一条胳膊。您听我说完，我欠你5万5是吧？不如这样，这钱就当你在我这儿充卡了，怎么样？你是不是当老子傻？5万5，我什么山珍海味吃不到？我天天跑你这破地方吃你的破青葱爆牛肉。座山雕越想越觉得这小子在消遣自己。你连吃都没吃，怎么知道不值？就一份，要是觉得不值这个价，这店随便砸，我绝无二话。行，我给你个机会，你去炒，
我倒要看看你这128块的青葱爆牛肉有多牛。座山雕吃完之后，整个人像丢了魂，他盯着空盘子，眼神呆滞地问我：小林，你这牛肉里是不是加了啥见不得人的东西？加了啥？这葱咋比肉还好吃？老子活了40多年，头一回觉得吃葱能吃出自豪感来。是啊，雕哥，我刚才嚼那节大葱，感觉我初恋那个味儿都出来了。我一阵无语，真他妈初恋的味，那分明是神级火候激发出的葱香。后老子每天中午都带兄弟们来。小林，你这店要是因为没生意关了，老子第一个不答应。座山雕刚走，我就掐准时间开启了香飘十里卡。原本死寂的老街瞬间变得诡异起来。先是一只不知道从哪窜出来的流浪狗蹲在门口疯狂流哈喇子，接着一个推着垃圾车的大爷走着走着突然不动了。这香味儿！大爷丢下车子就冲了进来。老板，给我来一份。大爷，128元一份，您看准了？老子退休金12000，吃份牛肉怎么了？今天不吃这一口，我感觉我今晚闭不上眼。不一会，苏小北和她那个闺蜜楚楚也出现了，情节如原文般推进，两人被牛肉绑架。槽点在于苏小北是个大网红，她一边吃一边在直播间发疯。初恋还香！老板你在哪？我要给你生猴子，这个牛肉我必须带货，不收费，免费带。我本来是来打假的，结果我现在想把这家店的锅底都给舔干净。没有下降头，没有。这是仙丹吗？这是仙丹，比仙丹还好吃。老板帅不帅？帅，但是我是被牛肉勾搭的，不是被脸。但说实话，老板确实挺帅的。你们这些观众下什么头真是？别理直播间这些人们，老板再来一碗米饭。我这辈子不穿名牌包了，我就要吃牛肉。你疯了！这一下，直播间彻底炸了。不到1个小时，原本空荡荡的街道竟然开始堵车了。名气大了，麻烦自然就来了。城里最大连锁餐厅御膳房的总厨马大哈坐不住了。马大哈带着10几个专业厨师，浩浩荡荡杀到了老城区。他一进门就冷笑：“谁是老板？敢在天成卖128一份的青葱爆牛肉？哼！我马大豪从厨30年，什么极品牛肉没见过？小伙子，做生意要讲良心。”你这纯属是噱头！我没说话，只是把一盘刚出锅的牛肉放在他面前。马大哈从兜里掏出一把特制的银筷子，我就尝一口，当众戳穿你的谎言。他夹了一块，嚼了3下，马大哈的脸色从不屑变成了震惊。嚼了6下，马大哈的身体开始微微颤抖。嚼了10下，马大哈突然老泪纵横，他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师傅，谁是你师傅？别乱认亲。这就是传说中失传已久的玉造火功啊！想当年我师公苦练一辈子都没练成，没想到今天竟然在这里吃到了。这120卖贵了吗？简直是白送啊！老板，收下我吧，我不要工资，我就想在厨房给你包葱。门外的顾客都看傻了，这可是天成最有名的主厨啊！为了吃口葱爆牛肉，连脸都不要了。这时候，人群中突然走出一个西装革履的男人，他叫苏长风，是苏雨柔的亲哥哥。当年他极力反对苏雨柔嫁给我这个穷小子。苏长风冷着脸走进来，我听说你欠了100万，拿着这张支票离开我妹妹，这小破店趁早关了。我没理他，只是递给他一双筷子。苏总，生意人的事，吃完再说。苏长风原本想拒绝，但那股钻心的香味让他不自觉地咽了口唾沫。他坐下吃了一口，下一秒，苏长风手里的支票掉在了地上。他看着我，眼神里充满了复杂的情绪。妹夫，刚才那个支票你捡起来，算是我入股的资金。咱们把这店开成全球连锁，128一份，不去市中心开卖，288一份，咱们以后就是一家人。反转还没结束，下午3点，那个要发我果照的高利贷头子赵大少带人来了。他一进门就拍桌子：“钱呢？20万。”我看着他，微微一笑：“赵大少，吃过饭没？”吃你妈！赶紧拿钱！赵大少正骂着，突然看到了坐在角落里剥葱的马大哈，还有正在帮忙擦桌子的苏长风，他整个人瞬间僵住了。这马总厨苏总裁，你们2位怎么在这里干杂活？滚一边去，别耽误我悟道。这葱的纹路太深奥了。赵小二，你敢管我妹夫要钱？你那20万，我替他免了。以后见了我妹夫，记得跪下叫林爷。是，林爷您慢忙，我这就走。我以后天天来给您打扫卫生。我看着这荒诞的一幕，又看了看系统后台。恭喜宿主，今日营业额突破10万，新任务已开启，神级佛跳堂。
下一道菜888一份。我知道我的人生从这盘葱爆牛肉开始彻底疯狂了。随着夜幕降临，老城区的街道不仅没有安静，反而因为林氏小厨的灯火而显得愈发喧嚣。要给我投10个亿建中央厨房，一个非要认我当干爹学切葱，我嫌他们太吵，耽误我收钱。1个亿，10个亿。同检测到宿主名气值飙升，触发隐藏挑战深夜食堂的慰藉任务。目标：让一名心怀死志的客人重燃对生活的希望。奖励：神级食材自己空间开启，以后无需再去菜市场买葱。我正琢磨着这系统是不是看电影看多了，门口突然走进一个失魂落魄的男人。他穿着一件洗得发白的衬衫，手里紧紧攥着一个公文包。他坐下后甚至没看那个128元的牌子。他声音沙哑的厉害，像含着沙子。老板，来份饭。只要牛肉吗？我们这里目前只有青葱爆牛肉。我看着他，顺便观察了一下，他的手在抖。行，随便吧。他说完，从兜里掏出一叠皱巴巴的遗书，压在公文包下。我眼尖一眼就看到了绝笔2个字。好家伙，系统这是给我派活了。我转身进了厨房，这一锅我加了点料，我用了系统奖励的情绪调味法，大葱的甜被我发挥到了极致，牛肉的火候则带上了一股坚韧的韧劲。爆响声中，香气像是一双温柔的手，瞬间抚平了空气中的压抑。牛肉端上桌的时候，那个男人愣住了，他盯着那盘红绿相间的菜，眼泪毫无征兆地砸在了米饭里。老板，你这菜，我以前我妈也爱给我做这道菜，那时候家里穷，买不起好牛肉，她就多放葱。她说葱长得快，人也得像葱一样，掐掉一截还能往上窜。他吃了一口肉，那股熟悉的焦香味瞬间击穿了他的心理防线。他一边嚎啕大哭，一边疯狂扒饭。128元一份的菜，他吃出了救命药的感觉。原本压在包下的遗书，被他随手揉成一团丢进了垃圾桶。老板，再给我来1份，不，给我来3份，老子不死了！老子明天就去跟那帮欠债的拼了！连这么好吃的肉都没吃够，死个屁啊！丁，挑战完成，获得神级食材自己空间，检测到宿主完成拯救生命成就，额外奖励神级体质增强。我感觉一股暖流传遍全身，原本因为炒了一天菜而酸痛的胳膊瞬间充满了爆发力。第二天一早，林氏小厨门前停了一辆加长版劳斯莱斯，车上下来一个戴着单片眼镜的老头，他是全省餐饮协会的会长，也是味觉大帝。严老身后跟着几10个保镖，直接把小店给包围了。听说这里有一份卖128块钱的葱爆牛肉，把马大哈都给吃贵了。严老的声音不大，但威严十足。小伙子，你要知道，这行有这行的规矩，你这定价扰乱了市场，也亵渎了厨艺。他话没说完，我已经把菜放在了他面前。严老冷笑一声，从怀里掏出一根纯金的试毒针插了进去，没毒。他矜持地夹起一根葱段，注意，他没吃肉，他只吃了葱。作为资深美食家，他知道葱爆牛肉的灵魂不在肉，而在那段被热油瞬间驯服的大葱。入口的一刹那，严老的单片眼镜直接掉进了盘子里，他整个人像是被雷劈了一样。你没事吧？保镖急了，正要动手。滚！都给老子跪下！严老突然暴喝一声，他颤抖着指着那盘菜，这不是菜，这是艺术！这大葱里的水分竟然被完美锁死在纤维里，每一口下去都能感受到山东大地的泥土芳香。这肉竟然在舌尖跳街舞！哈哈哈！严老突然换了一副面孔。林老板，不，林宗师，那个，我能把协会会长的位置让给你吗？只要你每天让我来这儿舔盘子就行。又贵一个。门外的食客们已经见怪不怪了，从黑社会到总裁，从名厨到会长，谁进来都得变孙子。这就是汪氏小厨、林氏小厨的魔力。但我没时间理会严老，因为系统升级了。丁，恭喜宿主升级，新菜单解锁神级佛跳肠，售价8888元，堂食需预约。备注：此菜品自带延年益寿 buff， 身体受损者有奇效。这回真的要被当成黑店了。但我没想到，第一个上门预定的竟然是我的岳父苏老爷子。苏老爷子是坐着轮椅被推出来的，他以前是开跨国餐饮连锁的，眼里容不得沙子。林飞，你这个废物！当初让你入赘我们苏家是看你老实，结果你现在竟然敢开黑店坑人！8888元一坛，你这是想钱想疯了！苏雨柔在一旁焦急地拉着老爷子的袖子。林飞做的菜真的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
除非他能让我这双瘫了3年的腿站起来，否则我今天就让人拆了他的店。我一句话没说，把熬制了整整3天的佛跳墙端了出来。坛口揭开的那一刻，整条街的人全跪了，不是夸张，是那股香味里蕴含的生命能量太强，体质弱的一闻到，感觉腿都发软。老爷子原本还想骂人，结果闻到味这是什么香？眼珠子差点蹦出来。紧接着，他那双瘫痪了3年的腿，竟然开始不由自主的抽动。我的腿有知觉了！你看，你看，林飞，好女婿，以前是爸，不对，爸老糊涂了。这88888贵吗？不贵，给我再来10坛，我要拿去送礼。这时候反转又来了，一个不速之客走进了店里，是当初陷害我负债100万的那个竞争对手钱多多，他身边跟着一个异国面孔的美食专家。林飞，别演戏了，找个老头当托，你这戏演得太过了吧？这位是米其林3星评委的史密斯先生，他今天就是来查封你这个弄塑作假的骗局的。在西方，美食是科学。你的菜完全不符合逻辑，我要向全球公告，你是美食界的耻辱。行，史密斯先生，尝尝。史密斯不屑地喝了一口，下一秒他直接跪在了地上。欧文，你的商店只是会吃那些松露鹅肝，全都是排泄物。林老板，请务必把这个佛跳墙带到巴黎去，我就死在你的门口。老婆，看来咱们能搬出老城区了。林飞，我有个秘密一直没告诉你，其实我不姓苏，我是京城叶家的千金。我手里的勺子差点掉地上。好家伙，又来反转。系统，你这剧情是不是有点太俗了？丁，系统任务更新，向京城进军，征服叶家家主。下一道菜，神级开水白菜，售价18888元。行吧，既然你们非要送钱，那我也只能勉为其难的收下了。毕竟，我只是个普普通通的厨子。我刚准备把王氏小厨、林氏小厨的卷帘门拉下来休息，门口就出现了一排整齐划一的黑衣人，这回的档次比座山雕高了不止一截。清一色的黑色红旗轿车，领头的那位管家模样的人，连头发丝儿都透着一股老子很有钱，但老子很低调的沉稳感，语气平静的像是在读一份判决书。我家老爷请您带上您的厨具去京城走一趟。不去，忙着呢。我眼皮都没抬，正忙着数今天收到的那叠充值卡。管家愣了一下，显然在京城没遇到过敢拒绝叶家的人。林先生，那是夫人的家族，你也不想让雨柔小姐难做吧？而且老爷说了，只要您能做出一道让她满意的菜，雨柔小姐当年的私奔罪名一笔勾销。我看向苏雨柔，她正捏着围裙的一角。行吧，既然是亲戚，这账早晚得算。我把那把用了30年的铁锅往后座一扔，走，去京城。一进叶家那大的能开坦克的院子，我就闻到了一股浓郁的陈腐味。叶家家主叶震天坐在主位上，那是雨柔的亲爷爷，两旁站着的全是在国内餐饮界跺跺脚都要地震的大人物。他看着我，眼神里满是不屑。你就是那个在老城区卖128块钱青葱爆牛肉的厨子，林飞，别以为你骗得了那帮没见识的暴发户，就能进我叶家的门。叶家富贵300年，什么顶级真孙没见过？今天你要是做不出来一道让全场心服口服的菜，你就自己签了离婚协走人。我笑了，这老头脾气比座山雕还冲。我也不废话，直接在叶家的祖传厨房里开了火。系统的声音在我脑海里回荡。丁，神级开水白菜技巧已激活，关键点：汤要清如水，味要重如山。售价建议18888元。叶家请了一堆国宴级的大厨围观，一个个抱着胳膊冷笑。那是川菜巅峰，这小子连高汤都没熬，就敢直接处理白菜。我看他是想钱想疯了，这白菜也就是超市2块钱1颗的货色。
我看他怎么收那18000。我没理会这些噪音，我用的白菜是系统提供的昆仑雪水煎。当那颗白菜在锅中如莲花般绽放时，我倒入了一壶看似清水，实则由鸡、鸭、肘子反复调滤了12次的极品清汤。当瓷碗推到叶震天面前时，全场鸦雀无声，碗里清澈见底，只有一颗嫩黄的菜心。叶震天冷哼一声，舀了一口汤，就这一口。叶震天整个人突然从座位上弹了起来，他那张常年阴沉的脸竟然慢慢舒展开，最后露出了一种近乎敬畏的神情。这汤里藏着江山呐，清而不淡，鲜而不俗。老子喝了一辈子高汤，那些浓汤跟这碗水比起来，全是刷锅水呀！叶震天顾不上身份了，端起碗呼噜呼噜把汤喝了个精光，最后连那颗白菜帮子都嚼得咯吱响。他老泪纵横地看着我，好孩子，这18000卖贵了吗？这是在侮辱艺术。这汤起码值10万。叶老的一句值10万，彻底引爆了京城的豪门圈。原本冷清的老城区分店停业了，我在京城最繁华的 CBD 开了一家没有招牌的私菜馆。第一天营业，门口停的劳斯莱斯就没断过。苏长风现在已经不干房地产了，天天穿着白围裙在店里给我收银。妹夫，有人出1000万想买你那个爆牛肉的葱种，卖不卖？不卖，让他排队去。我头也不回地掂着勺。这时候，真正的危机来了。全国最大的调味品垄断巨头天成集团的 CEO 赵天成走了进来，他身后跟着6个保镖，每一个手里都提着一个精密的保险箱。林先生，谈个生意。赵天成推过来一份合同，把你这几道菜的配方卖给我，我给你天成集团10%的股份，或者我给你10个亿。他打了个响指，保镖打开箱子，里面全是极其精密的化学分析仪。林先生，现代科技很发达，只要我带走一份你的菜，我的实验室就能分析出你所有的香料比例，到时候我会出一款一模一样的预制菜。你的菜卖128，我卖9块9，你觉得你还能红多久？赵总，科技确实发达，但有些东西机器模拟不出来。不信，你尝尝这份刚出锅的神级秘面筋。我这种每天吃营养液和高级定制餐的人，不会被这种重油重盐的打动东西的。他夹了一块，嚼了第1下，他的眉头皱了起来；嚼了第2下，他的眼神开始涣散；嚼了第3下，赵天成突然猛地推开合同，他竟然像个疯子一样，直接用手抓起盘子里的牛筋往嘴里塞。太好吃了，这不科学，这口感的弹性居然符合黄金分割率。这种肉质纤维的排列，居然能产生多巴胺共振。赵天成吃得满脸是油。林老师，我错了，不要卖给我股份，请让我入股你的餐馆，我要把天成集团所有的研发经费都用来研究怎么给你洗碗。随着赵天成的倒戈，京城的商业版图发生了巨变，但我心里始终有个结，那100万的债。苏雨柔、叶雨柔最近神色越来越不对劲。一天深夜，她突然从背后抱住我，声音有些颤抖。林飞，别做了，咱们带上钱走吧，走得越远越好。为什么？当初陷害你的人，不是为了钱，是为了你的命。这时候，私菜馆的门被推开了，一个坐在轮椅上的中年人被推了进来。他眼神阴国，长得和叶震天竟然有几分神似。他是雨柔的亲大伯，叶家现任的掌权人叶国雄。林飞，你真以为你能靠几盘菜翻身？你爸妈当年的车祸，你真以为是意外？他们手里掌握着一份古法石经的残卷，那是能改变人类味觉认知的秘密。我让你欠债100万，就是为了逼你在这个餐馆里重现那份石经。现在你既然已经做出了开水白菜，那你的使命也该结束了。他身后几10个保镖掏出了特制的电击弩，我看着这个为了权力连亲兄弟都能害的男人，心里没有愤怒，只有可怜。大伯，既然你这么想要那份石经，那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我爸妈临死前要把餐馆留给我？因为这世上最强的调味品，不是什么残卷，是人心。我端出了一碗极其普通的清汤面，这一碗面没放任何名贵食材，仅仅是爸妈当年留下的陈年老卤，配上我亲手揉的3000次面。叶国雄本来想挥手打翻，但那股若有若无、带着老城区烟火气的香味，竟然让他整个人瘫软在轮椅上。他颤抖着吃了一口，那一瞬间，他仿佛回到了30年前。那时候他还没这么有钱，还没这么狠毒，他还是个跟在弟弟我父亲身后抢面吃的傻大哥。泪水顺着他苍老的脸颊滑落。为了这点钱，我杀了自己的亲弟弟。叶国雄发了疯一样扇自己耳光，最后哭得像个孩子。他从怀里掏出一份遗嘱和所有的股份转让书，全部扔在了地上。林飞，杀了我吧，我不配吃这碗面。我看着他，滚吧，以后别再出现在雨柔面前。你欠下的债，
这碗面已经收利息。叶伯雄倒台后，我成了京城名副其实的地下食神，所有的巨头名流在我面前都得像小学生一样排队领号。系统这时候发出了最后的声音：叮，宿主已征服所有夙愿，解锁终极隐藏菜品神级佛跳墙团圆版，要求由宿主全家人共同参与制作。这天，汪氏小厨、林氏小厨京城总店不营业，我带着苏雨柔还有已经长大的诺诺一起在厨房里忙活着。诺诺负责洗香菇，雨柔负责撕干贝，我负责火候。当那一坛封存了7天7夜的佛跳墙揭开封泥时，整座京城竟然在瞬间安静了下来。那种香味不再是刺鼻的诱惑，而是一种让人想回家、想拥抱家人的暖意。座山雕带着马大哈，赵天成领着苏长风，他们穿得整整齐齐，站在门口，没有喧哗，只是静静的等候。爷，开饭吗？开饭。我看着身边的妻子和女儿，又看了看外面那群被美味降服的大佬。这一刻，我终于明白，那100万的债其实是我人生的入场券，而这盘青葱爆牛肉是我给这个冰冷世界最火热的回击。1个月后，我把京城价值100亿的产业全部交给了苏长风打理，自己骑着那辆漆都掉光了的电动车，带着雨柔和诺诺回到了老城区那个破旧的小店林氏小厨。招牌上的漆我亲手给补上了，红底白字，鲜艳夺目。门口还是那个熟悉的牌子，今日菜单青葱爆牛肉128元串粉，不还价不赊账。充卡的排队，正数着钱，门口突然传来一声巨响，饭馆门被推开了。小林，我就知道你躲在这里，还钱！我抬头一看，是座山雕，他还是那一身黑背心，只是手里没拿着欠条，而是拿着一个巨大的花篮。哈哈哈哈，吓着了吧？彪哥，我今天带兄弟们来给你贺喜了，充卡，先给我充50万！我笑了，笑得很灿烂。好嘞，彪哥，您稍等，青葱爆牛肉马上就来。京城的生意虽然交给了苏长风，但马大哈却死活不肯留在繁华的 CBD。这位曾经叱咤风云的国宴级主厨，竟然卷起铺盖，拎着2把心爱的菜刀，坐着绿皮火车一路追到了老城区。林师傅，您不能丢下我啊！在京城，那些人吃的是身份。马大哈蹲在汪氏小厨门口，像个被遗弃的老顽童。只有在您这儿，吃的才是命啊！我被他磨得没办法，只能在后厨给他设了个见习剥葱位。于是老城区的街坊邻居们经常能看到诡异的一幕：身价千万的顶级名厨马大哈，穿着油腻的围裙，坐在一张小马扎上，神情庄重地剥着山东大葱。我随口提点道：“马老师，您这剥葱的手法不对。”马大哈立刻浑身一颤，掏出小本本疯狂记录。师傅请讲，是不是要顺着粗白的纤维，用内力剥离外皮？我一阵无语，想多了，就是让你把烂叶子摘干净，别影响牛肉口感。尽管如此，马大哈依然乐此不疲。他甚至总结出了一套葱叶哲学：肉是刚，大葱是柔，刚柔并济方为大道。我以前追求的那些松露燕窝不过是外物，真正的巅峰就藏在这2块钱一捆的葱白里。因为马大哈的存在，原本平凡的后厨变成了一个修行场，甚至有几个以前跟马大哈学艺的特级厨师也偷偷摸摸开着豪车来到老城区。原本冷清的老街，因为这群厨界大佬的聚集，竟隐隐有了几分美食圣地的庄严感。京城那边，苏长风彻底疯了，他把房地产的逻辑带进了餐饮业，却发现根本行不通。因为我的要求只有一个，不能开分店。妹夫，这就是你的不对了。咱们手里掌握着征服全人类味觉的武器，你居然只在老城区那个破屋子里炒菜。味道这东西，多了一个人炒，就少了一分魂。苏长风没办法，只能搞起了饥饿营销的极致版。他每天在京城发放3个老城区直达名额，包含了往返头等舱机票和一份128元的青葱爆牛肉。这名额被炒到了天价，据说有个互联网大佬为了这个名额，直接送了苏长风一栋楼。然而新的问题出现了，随着神级青葱爆牛肉的名气越来越大，店里的米饭成了最大的槽点。老板，这牛肉是神仙级的，但这米饭太拉胯了吧？就是，这大米虽然也是名牌，但在爆牛肉面前，简直给西装配了个草鞋。我看着碗里普通的大米，心中微微一动。叮，检测到时刻不满度，解锁隐藏进阶任务稻香里的守望。任务要求：寻找失传已久的龙之玉米。任务线索：在老城区北边的废弃粮仓下藏着最后一袋种子。我关掉店门，带着马大哈半夜骑着电动车去了粮仓。马大哈一边挖土一边兴奋地嘟囔：师傅，咱们这是要干票大的，是不是要挖什么千年寒冰来镇肉？不是千年寒冰啊，
当我从土里拎出一袋灰不溜秋的种子时，马大哈整个人都傻了。这玩意儿能让米饭升级？我利用系统的神级食材空间，仅用了3天就催生出了第一批龙之玉米。这种米颗粒饱满如珍珠，晶莹剔透的像玉石。最神奇的是，还没下锅就有一股淡淡的兰花香。当第一锅龙之玉米饭焖熟，揭开盖子的刹那，原本在门口排队的座山雕直接一个箭步冲了进来。林爷，你这煮的是什么？我感觉我的灵魂都被这股米香味吸走了。我不说话，给他盛了一小碗，再盖上一勺浓郁多汁的青葱爆牛肉。座山雕吃了一口，整个人僵住了。他没哭也没喊，他只是沉默地吃完了整整3碗白饭，连一颗米粒都没剩。最后，他摸着肚子，眼眶通红地看着我。林爷，以前我觉得吃饱是为了活着，吃了这碗饭，我觉得活着是为了吃饱。这米饭，他在安慰我，他告诉我，也许我这种收高利贷的混混，也能有被温柔对待的一天。吐槽点在于，自从龙之玉米问世后，我的餐馆出现了一个奇特现象。妈，我又续了一碗。很多人买128元的牛肉，其实是为了那碗免费续的白米饭。林爷，我给阿虎洗头，您看这样能多续一碗不？行，多续一碗。马大哈更是直接，我把这米饭命名为灵魂补剂，我每天雷打不动地干掉5碗饭。你看我这脸，以前消瘦的，现在硬生生吃出了一圈红润的福相。我再帮您招几个客人去。师傅，我悟了，牛肉是英雄，米饭是大地，没有大地的承载，英雄再猛也得拉稀，这才是平衡，这才是宇宙啊！就在生意火爆到连城管都得来维持秩序的时候，系统突然发出了一阵急促的报警声。叮，系统能量已满，即将进入终极形态，即将揭秘宿主父母的真实身份。一直躲在阴影里看报纸的老头王大爷突然站了起来，他收起报纸，缓缓走向后厨，眼神里透着一股我从未见过的深邃。小林，你知道这系统是谁研发的吗？我愣住了，难道不是外星科技？不对，难道不是什么古法残卷？王大爷笑了，笑得很怀旧。这是你爸妈联合全球最顶尖的心理学家和营养学家开发的情绪疗愈程序。他们根本没死，他们只是觉得这个世界太冷漠了，大家都只关心钱，不关心胃，于是他们假死，把你逼到绝境，就是为了让你继承这间能让全世界慢下来的小店。我大脑一片空白。那100万债务？哦，那是你爸在公证处存的，债主全是他的老战友。林爷，其实我是你爸当年的警卫员，那5万5其实是我攒的私房钱。林爷，我是你妈以前资助的贫困生，那金链子是地摊货，淘宝9块9包邮。我合着全程都在陪我演戏，合着我这几个月拼了命的炒菜还债，其实是在参加一场巨大的接班人考核。门口一辆低调的红汽车停下，一对气质优雅的中年男女走下车，正是我去世已久的父母。儿子辛苦了，这青葱爆牛肉炒得比你爸强。我爸咳嗽一声，板着脸指着牌子。不过这价格定得有点低了，这种级别的艺术品起码得卖588呀。真相大白后，我并没有关掉店面。虽然系统任务已经完成，虽然我也成了名副其实的富二代，但我发现我已经离不开这口铁锅，离不开这股焦香的葱味了。苏雨柔、叶雨柔依然在收银，只是笑容更加轻松了。诺诺长胖了1圈，成了这条街名副其实的肉肉小公主。马大哈正式成了副主厨，他现在剥葱的速度已经能产生残影。座山雕和雷老虎成了店里的永久保安，谁要是敢在门口插队，雷老虎能直接把对方的豪车给扛走。生活回到了原点，却又高出了原点。我站在灶台前，看着门外熙熙攘攘的人群，看着那些因为一盘肉、一碗饭而露出笑容的平凡脸孔。叮，全书完，最终统计，宿主累计卖出青葱爆牛肉999999份，达成成就，人间烟火之神。我熄掉了火，解开围裙，拉着雨柔的手走出了店门。老城区的夕阳红得像熟透的番茄，晚风吹过，依然带着那股若有若无的神级青葱爆牛肉的香味。这就是我要的整个人生。